觉得应该是讲什么时候就觉得他是不是没有多久，我觉得特别跟他一下子很好，他跟他懒惰吧，然后懒惰挑我毛病懒惰是很好的事情，懒惰挑我毛病啊，这就是佐藤最好的地方，最大的一点但是他那只是如果你们认识他够久肯定有这样的 experience， 就是他笑的时候会一起把你的烦恼也笑走，哇，一个人的我一样会微笑，基本上悲伤歌都比较好听，但是哪首歌来做我们的歌曲呀，那时候在英国，然后 他跟我讲这首歌，我也没有什么意思你可以喊两句来听一下吧，给那些没有听过的。明天一个人的我一样会微笑，谢谢。我要讲一句很重要的话，这是在 ROM 还有古来的那场晚宴，还有很多时候心里想跟他讲都没有机会讲，就是佐藤，谢谢你，谢谢你这么长的时间陪着我。